悲伤正载入大气层，东风光学跟踪正常。管制三号直升机目视载入大气层的返回舱。这天早上，中国第一位飞天人在绕地球飞行14圈之后，返回这个叫做阿木古朗的地方。1996年，空军接受了一项秘密任务，从现役战斗机飞行员中选拔航天员。选拔的基本条件主要有：年龄25至35岁，身高1.60至1.72米，体重55至70公斤，飞行600小时以上，并且要五官端正，语言清晰，甚至对打呼噜也有限制。在北京西北郊，有一个叫做唐家岭的地方，中国载人航天的指挥控制中心、飞船制造工厂以及航天员训练基地都集中于这座现代化的航天城内。中国一项代号为921的重大工程一直被作为国家机密而鲜为人知，其中最为神秘莫测的就是中国航天员都是一些什么样的人，他们是如何选拔出来的，进行了哪些非同一般的训练。从符合基本条件的1500多名飞行员中开始初选，最后有60名飞行员秘密进京，接受更为严格的特殊检查。空军对这次的选拔极其重视，几乎所有的飞行员都自愿报名参加。时任空军副司令员的吴光宇将军表示，我愿意第一个报名上飞船，而且不计一切后果。副参谋长李云鹏，飞行时间是1300小时，前期用力吸气。40多年前，苏联开始在全国挑选第一批航天员，当时有人认为应该从熟悉高空和缺氧环境的登山队员中找，有的主张从潜艇兵中找，但最后的共识是，完成冒险而复杂的航天任务对飞行员来说是习惯了的职责。副领航主任杨立伟，飞行时间1200小时，58公斤，1米66，29岁。年龄34岁，是大队长，飞天梯的，飞行小时1400小时。航天员比战斗机飞行员要求具备更高的耐受力，更强的心肺功能，综合素质必须非常优秀。在飞行员接受选拔的当口，他们的妻子和孩子也被接到北京，进行详尽而严格的临床体检。一位飞行员妻子表示，如果因为我的身体不合格而影响他的入选，我愿意和他离婚。最终根据检查结果和专家评审意见，
综合考虑各方面的因素，14名飞行员被选为预备航天员。其中特级飞行员一名，一级11名，二级2名。其实30多年前中国就有载人航天的计划了，那时已经开始设计曙光号飞船，在四川西昌建立宇航发射场，并且秘密选拔了19名预备宇航员。参加复选的88名飞行员被集中到北京空军总医院一个严密封闭的小楼里，不准和外界接触，禁止与家人打电话通信。在戒备森严的保密状态下，参选的飞行员只知道是体检，其他情况一概不知，也不允许打听。选拔过程既是对受试人员身体功能的检测，也是对意志品质的考验。当时的人都把毛主席的话作为一种真正的精神力量，毛主席语录随处可见，随时可听。我们都是来自五湖四海，为了一个共同的目标走到一起来了。是的，他们我从来是都来自五湖四海，我们然后呢，我们的都是为了这个航天曙光一号这个飞船走到一起来了。一般我们念这个每要增加这个负荷的时候，是吧，增加的时候就心里开始感到就是难受，心里难受和这个脑袋难受的时候呢，这种默念就是下定决心，不怕牺牲，拍手完了去争取胜利。这条游路是基本上是在每项检查里最困难的时候都说的这条游路。实际上在宇航员选拔训练之前，就有一批称作锻炼员的人进行相同的测试体验。一切都是从头摸起，当时各种测试数据的建立就来自于这些无名的锻炼员。有意思的是，后来有好几位锻炼员都生了双胞胎，他们开玩笑地说，都是让离心机给甩出来的。在这之前，一架小型失重飞机被成功改装出来，它是用一架成都飞机制造厂刚造好的歼教5飞机改造的。锻炼员坐在后舱，前面安放了一架电影摄影机，记录试验的全过程，包括吃东西、喝水。这架飞机失重过程达到42秒，一共进行了300多次的失重试验。1971年4月，中央军委决定航天员训练由空军负责。一个月后，空军某师师长薛伦接到一封绝密电报，命令他放下手头的工作，务必于2天之内到位于北京东郊民巷的空军招待所报到。5月15日，宇航员训练筹备组宣布成立。筹备组的当务之急是立即着手筹备宇航员训练基地。当时我们想在这个沙河机场搞这个宇航训练，空军说不行，那不行，这绝对保密不能去。后来就是决定到西昌机场，就是现在发射卫星的西昌机场。中国最初的计划是到1973年用长征1号火箭发射曙光1号飞船，
将两名宇航员送入太空。但就在这时，一切发生了变化。薛伦说，当时他们已经购买了9月14日的飞机票，准备去南京紫金山天文台了解一些星空知识。但就在动身的前一天，忽然接到紧急通知，所有人员原地待命。因为就在前一天，即1971年9月13日夜晚，林彪调用一架空军的三叉戟仓皇出逃，摔死在蒙古的温都尔汗。当时许多人受到牵连，空军成了重灾区，包括宇航员训练在内的许多工作全部中断，宇航训练筹备组也被解散，中国最初的载人航天计划就此停了下来。1998年1月5日，由14名航天员组成的世界上第三支航天员大队正式成立。航天员们所在的单位叫北京航天医学工程研究所，主要进行航天员的选拔训练，研制航天员的个人装备以及应急降落的救生物品等。另一项工作就是飞船在太空中的环境控制和航天员的生命保障。航天员的职业训练是艰苦而困难的脑力和